收看。创意理财尽在运通。从魔台定多空，从产业选主流。大家好，欢迎收看《旗鼓宣扬》，我是运达投顾张嘉轩。好，加权指数今天大概就在这个平盘附近震荡哦。那当然，期货有收敛它的逆价差。好，我们就从昨天的盘面来跟大家谈哦。这是昨天，好，这个是昨天的一个台指的一个走势哦。我说昨天其实它有一点惯性改变，意思是说昨天开高之后，期货其实在昨天九点就见到高点嘛，然后两段式的下杀，惯性有没有改变？其实是有的哦。好，其实是有的哦。那当然，我们昨天也是同样的，在这个时间十一点的时候，我们也有跟大家分享说，就看它尾盘要不要拉起来。好，尾盘要拉起来，它还有一次机会。好，你来看哦。当然，今天就目前的高点是在十点，所以它又恢复到原有的惯性哦。可是你看哦。这是涨底价嘛？高点九点见高点杀，然后这一波反弹之后，好，早上开低再拉起来。好，那你有没有意识到有些东西它在改变？好，因为我必须说，趋势当然它不会马上转变，但是它慢慢转变的过程当中，你必须要一点一滴的去观察。第一个，我们就是看到这个昨天，期货在九点就见到高点，好，这是跟过去三四天比较不一样。那当然，它尾盘拉起来，我们其实昨天也有做短空，好，那当然，不如预期，停利就出场，好，停利出场，为了就是可能还有最后的取高的机会。好，最后取高的机会。好，重点来喽。这是昨天的这个期货小时线哦，这一条还没破嘛。好，那这一条是短线的支撑，昨天测到之后再拉起来。好，测到这是小时线。好，重点来喽，投资你看哦，这个指标交叉往下嘛，昨天的下杀的时候，好，对应下来交叉往下。好，我这边写说留意背离过高，背离过高。好，看这边哦，今天的高点后来开低走高嘛，现在开低走高嘛，拉起来嘛，对不对？这是 K D 值过高之后。这个背离现象就很明显了，这是我昨天跟大家讲的，所以我的意思是说，今天来到了这边的高点，你不是，哦，就是很正向的去看，因为今天很明显的，这个量也出不来了，这个量只有749亿，749亿。好，当然。如果说后面常态量都是这种不到900亿，那你就要非常非常的小心。好，哦，这个是我跟大家看到的现象哦。2330、3008昨天开低嘛，坦白讲是比较不理想。好，哦，因为原主流在电子，那你昨天用金融嘛，今天又用金融嘛，哎，这个反而好像已经涨势没有那么凌厉了嘛。昨天黑，今天还是黑嘛。你靠这个嘛，那你靠这个金融补涨，按照过去的往例，金融往往都是最后一棒，也就是说涨势到了末端，哇，轮了一遍之后涨完了，那没有什么好拉了，就只好拉金融股。那这个是不是也符合可能拉金融的同时，有一些可能涨高在高档的，欸，有人要出货，哦，这个是你必须要短线去提防的，哦，这是我看到的现象。那这个油价我们之前有跟大家讲嘛，其实这个油价在我们
七月十一号就有跟大家讲，原油创短线新低嘛，全世界包含美股创新高嘛，可是油价创新低。好，你来看哈，昨天是不是涨一天？好，昨天涨一天是因应前天晚上纽约轻原油大涨4%，可是昨天又跌4%，又回来了。好，这个是不强的，这个是不强的。意思是说，这一次的全球股市上涨，好像跟油价有一点背道而驰。好，背道而驰。那过去从油价来看股市，其实准度还不低。好，还不低，因为它代表全世界的这个景气的荣枯嘛。头头，你很清楚嘛？你看哦，一月的低点刚好在7627嘛，一路上涨嘛。可是为什么去年会从万点下来？油价嘛。那最近它又创了一个月的新低。那你对于这个大盘，或者是说，可能美股在冲高，是不是你要打一个问号？好，是不是有冲高的过程？何时见顶？好，这个是你要去留意的。因为如果说看这个现象，其实是比较不支持。好，大盘要续涨，那当然你续涨就是你量要滚出来。那你说昨天的量，这几天的量比较尴尬，975、976、975。就是量平，他没有说得很严重，所以 OK 你还可以续嘎。可是今天很明显的说到大概只有800亿左右，那800亿左右，当然你可以，因为下礼拜结算，你为了他结算你不让他下来也有可能。因为我们过去看到量缩的情况，你看哦，这三月份我们遇到过一次嘛，这一根出来的时候大量，后面你看，这很明显的常态性量缩嘛，它就纠结在这边嘛，因为每天都留下影线嘛，缓步的回档，再拉高之后再回。那这个部分你就要去特别留意，是不是后面会有这样的现象？好，那结构不理想，我们等一下再谈。其实我们昨天有讲到一个重点，就是说台积电这一次贡献的指数的点数大概有175到180嘛。那大盘涨了400点，它大概贡献了快一半。那偏偏很多人都没有台积电这一档股票，那很多股票其实都没有涨，甚至反向下跌。好，所以这一波外资主导的轧空什么时候结束，就看它什么时候买力耗竭。那昨天还是买超没有错，但是它对于台积电已经开始在卖超了。也就是说，你原主流，我们刚才有谈到，原主流弱掉之后。你看到、哦、大力光今天也在回档。好，那你来看台积电，它现在是小涨没有错，好、哦、小涨没有错，但是你去看哦，2330涨到这边，你有没有发现这个 KD 指标跟不太上这边，所以它也有点背离。然后你看哦 ，MACD 这边也有点背离的现象。那是不是好比在四月的时候，这边是不是创新高？这边有没有跟上？没有嘛，这个也没有跟上嘛。所以如果说就台积电来看的话，我认为它的高点应该不会太远。好，因为有两家外资已经开了第一枪跟第二枪嘛，把它的平等调降为中立。那实际上它这一波其实涨了也不少了。好，那台积电当然是这一波上涨主要原因。那如果说这个因素在未来如果消失的话，因为我们这几天看得很明显，就是这两天电子股其实有开始回来，然后你用这个嘛。那甚至你今天用中钢嘛，跑到金融传产，那你是不是要特别留意？好，摩台没有说太强，好、哦，这个之前我们也跟大家讲嘛，对应到6月24号，好、哦，6月24号在这边嘛，
哦，我相信当时我跟大家讲说，摩台没有很差，当时它领先台指大概有二三十点，所以它也支持说这边有机会谈到这边的，跟谈到这边、哦，我们的规划是这样子，所以这一根下来的时候，我相信大家很清楚，我们最后避险的卖权出掉嘛，183%嘛，这一波嘛，见好就收嘛，对不对？然后它就谈到这边嘛。好，那是不是比预期的强？因为它突破起跌点嘛。所以如果说在这种要往上见顶的同时，因为你也不能够跟它猜高点嘛，哦，它要做到什么时候，你也不是很清楚。所以你看我们过去的操作大致上都是短空，哦，停利出场，大概是这样，先以不受伤为原则，哦，不受伤为原则，就是我昨天跟大家讲的，就是你在那个行情还没有底定的时候，先稳住，不要有这个东西出现。当然，这个还没有嘛，啊，最近的震荡行情过程当中，你就先维持小赚小赔，那等到那个行情确立的时候，哦，就迈向这个。好，这是操作的一个逻辑。好，那回过头来哈，投资你看哈，对应到6月24号摩台不弱，可是最近我们发现摩台没有说很强哈。投资你去看哦，现在如果说就期货的这个逆价差来看的话，大概是30点嘛，对不对？台指30点嘛。可是摩台的这个逆价差大概1.3到1.4，代表它跟台指是接近的，没有特别强。你听懂我意思吗？那当然，在上面高档的时候，量缩，它可以不用马上下来，没有错。但是你要去特别留意，如果常态性量缩出现的时候，哦，你应该要有一套因应的一个策略，哦，这个是比较重要的一个课题，好不好？那上半场时间到，进一段广告之后，我们再回来分享。头痛，请用5分钟。嘴齿疼，请用气疼5分钟，好。韵达投顾张老师，妻子操作三大保证：一、保证只有单一讯息，绝对无多种模组夸大不实；二、保证只有单边买卖讯，不会同时挂出多空双响单欺骗会员；三、保证带进带出，严守停损停利机制，电视绩效绝不造假。张老师吸收汇齐专案，02-2781-0909，2781-0909。轴轮精细的刻痕，如同精准的研究判断；不分昼夜的运转，如同亲切专业的展业服务。我们讲究每一个细节，斟酌每一个环节，带领会员转动获利的巨轮。因为珍惜托付，所以全力以赴。韵达投顾02-2781-0909，02-2781-0909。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让自己沉淀，享受这片刻的宁静。Choose your own life， 鹅牌气密窗。一直就世界，节能 every day。欢迎回到现场哦，来，陈总。
这是加权的周线。好、哦，乍看之下，现在已经来到了这边嘛，对不对？来到了这边嘛，那一般人而言会认为说这边应该要展开主升段。好、哦，你看哦，刚才的高点8877也过了嘛，对不对？过了这个8871嘛。这边有一个高点887，去年的马习会大家很清楚嘛，对不对？好，特别你看哦，如果说你看这个量，好、哦，然后这个指标在高档，你看哦，同时来到80以上的时候，通常这个高点都没有太远。你听懂意思啊？那所以你要看它的一个位阶，这边为什么会大涨？这是指标都在低档嘛，对不对？这边是520前后嘛，那现在指标在高档，或许它没有马上要下来。当然你会说，哎，这边有没有可能钝化？钝化 OK， 但是你必须要量滚量让它钝化。可是今天我们看到一个现象，就是说这个量其实是有一点点败笔的味道。好、哦，你前两天用了大概975、976，那你今天大概只有800出头。坦白讲，用这种量不太够，不太支持说这个指标可以在高档钝化。所以我的看法就是说，哎、欸，会不会在这边见高之后还有一波的拉回？好、哦，这个是你必须要去做提防的。那实际上，你把整个大盘的结构把它拆解开来，我这个我都没有改变。6月2号就提醒大家，就是说你要去做一些调整的动作，因为你很容易被大盘迷失掉，因为 KJ 嘛 ，K 台积电嘛 ，K 大力光嘛，有无？但是，投资者你看哦。如果说你只看大盘指数，你可能会忽略的可成它是弱的。你看哦，即使到现在，你看哦，昨天勉强补了缺口之后，你看今天有没有？哎，它也是瓶盖股哎，为什么只有台积电跟大力光？你听我的意思。这是你爱思考的问题。很多人会认为说，哎，反正有人涨，你去买落后补涨的就会跟着上。实际上好像不是这样子哦。你听懂意思啊？你不要去买那个落后补涨的哦。你听懂意思？那个有时候你想要落后补涨，好像要比价。问题是，人家只有台积电跟大力光上去，其他的都不上，反而还破底，那你就得不偿失了。这一支也是啊。全新啊，哎，基手创新高，你看这个全新，一破底呢，宏杰科是不是也是很弱嘛？然后你看，同样的，这个在 GIS， 这个我们在节目中讲过很多次了。你看哦，这边大概是5月13号的时候。有没有任何一张股票都不要杀？8000点，8600点，6月2号，在这边，你要调整这一段到这一段的涨势。投票你看70几到90几，快40%哦。你是不是可以少赚40%？哎、欸，不，更正，你可以少赔40%。假设你套在高档，你这边我提醒你，都不要杀嘛，任何一档股票弱势股也不要杀嘛。可是来到6月2号，个股的走势相对分歧，我就跟大家讲了嘛。即使现在已经7月份，即使8700点连续来了3次，但是那基手是用来迷惑你的，跟你的股票一点关系拢无。你看，你加了不爱出，几乎回到原点。那同样的。这个不是只有一档两档哦，你看这个也是之前热门股同志 F 永冠，
你看它的营收获利都创新低了，你看它无冠一户要破底嘛。然后你看之前这是热门的晶圆店，你看前一波很强哦，昨天也破季线了。之前网通很热嘛，你看这是中磊也破底了，兆赫，所以这边哦，大盘跟个股它已经开始出现不同调。那很简单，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这一波是外资所主导的，很多本土法人内资这一波并没有强力的跟上。那你就要特别留意什么时候外资它有一个反向的动作，哦，譬如说期货大减，或者是说它的现货开始买超买不上去，哦，你看它前天买了120几亿，昨天买80几亿，可是它那个个股的买超就不一样了嘛，它开始卖台积电嘛，可是买的可能是一些落后的金融股或者是中钢之类的，那这种个股的一个调整开始激烈的时候都是在高档的一些征兆，你听懂意思吗？那当然你说我们上半场跟大家讲说他这边背离之后，投资你看哦，背离嘛，有可能走背离段嘛，对不对？可是背离段那个不是非常非常的，我要怎么讲，让你赚得很轻松啦，因为你不知道它什么时候会下嘛，你想要有那背离你没有化解，你没有用量能化解，那实际上这边哦风险是慢慢开始在增加的，哦，所以同学们这边你的确要去思考一下接下来的一个动作应该是要怎么样去调整会比较理想。那当然如果说就整体中长线发展的趋势，我们还是看好的是在生技股。好，生技股，我想从5月20号以前，好，这是到5月30号，旭富、百言、南光，这是我们一路做上来的。好，这个我就不用再赘述了。好，它回档，它是受到什么耗顶的影响嘛，对不对？可是我说季线它开始翻扬，它领先大盘嘛，所以后面。这三档之后呢，特别你看哦，旭富、百言、南光嘛，这三档之后呢，当时我盖牌嘛，这个还没有被人家发觉嘛，第一季赚2块嘛，我说他是从医美起家的，现在跨入四大领域，那第一季赚2块的，其实我当时盖牌你应该很容易找，就是友华嘛，对不对？我们选汤的原因跟之前我们在选旭富的状况是一样的嘛，有没有单季赚了2块嘛，然后你看这个营收6月份又比去年大幅成长，那也无怪乎后面亮灯，有没有7月6号再创新高，然后你看今天其实它的表现还你看又过高了，哦，所以目前我认为你要做好的一个持股的调整就是说太多人认不清楚这边哪些是强势股哪些是弱势股，当然我不是说你要去追一些已经创新高的，哦，像生技股也是我们从低档稳稳的做嘛，你听懂意思吗？你看这个都还没有涨的时候提醒你，你看这个是友华，所以你现在要找的就是说，有一些资金已经那个产业趋势已经转下的瓶盖股，有一些走势已经分歧的，已经变成弱势股，你没有单段折断，那你后面其实很难去假设，万一那个指数有一个大幅的回档，你很难去应付后面的一个状况，你听懂意思吗？所以这边。分成两个部分，对于生技股有一些我认为还在低档的，哦，即使它前一阵子有涨，我认为震荡拉回也是正向看的，这是安诚药一根涨停之后再创新高嘛，对不对？可是这个震荡拉回正向看待，最强的一定是它，它是连9红的拉回比大盘还要强，
这个是未来我们会去慢慢布局的，大股东套在高档。好，那跟浩鼎做一样的是做免疫疗法。好，这个是未来中长线非常具有潜力的一个部分。但是如果说对于大盘指数的部分，我认为我这边看的是比较保守，所以你必须要有不一样的动作，包含了可能股票的调整、期权的避险，好，然后还有个股的一些做一些调整的动作，好，在这边我都会帮你一一的做到位，好不好？那时间关系，最后预祝大家操作顺利，我们明天再会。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张老师妻子操作三大保证：一、保证只有单一讯息，绝对无多种模组夸大不实；二、保证只有单边买卖讯，不会同时挂出多空双响单欺骗会员；三、保证带进带出，严守停损停利机制，电视绩效绝不造假。张老师西周汇齐专案：02-2781-0909，2781-0909。轴轮精细的刻痕，如同精准的研究判断；不分昼夜的运转，如同亲切专业的展业服务。我们讲究每一个细节，斟酌每一个环节，带领会员转动获利的巨轮。因为珍惜托付，所以全力以赴。韵达投顾02-2781-0909，02-2781-0909。美都 PayPayNet 超值优惠双响炮，新时代光纤标网加数位有线电视，平均月付真的只要690，加一人再送数位有线电视3个月，多人多机同步无线上网，全家吃大饱，免装机费、设定费、保证金，再送 WiFi 分享器和数位机上盒。0809-096-111，0809-096-111，限时优惠，先抢先赢。PayPayNet Your Net。